呼吸机要不要消毒？要不要用臭氧消毒？这个问题啊，很多人来问我，今天就跟大家说一下。点赞、关注加收藏，谢谢。首先啊，如果这个问题在2021年之前你问我的话，那我就毫不犹豫的会告诉你，臭氧消毒没毛病。但是2021年飞利浦消音棉事件发生之后，美国 FDA 就发了个文，发文的意思就是说是我们没有批准过任何臭氧消毒呼吸机的设备，因为臭氧对呼吸机内部的消音棉，包括面罩、管路，到底有什么危害？这个东西是没有测定过的，有可能会损伤呼吸机的消音棉。之后，美国的很多臭氧设备全部下架了，包括我们中国出口过去的。后来，我又去查 FDA 的资料，我发现 FDA 回了个文，去年2024年，他说他们截止2024年只批准了一款用于消毒呼吸机的臭氧设备，就是 SoClean 3。SoClean 2也就是第二代，我在2016年是买过一个的。只有 FDA 批准了这款设备才能用于消毒呼吸机的，因为 FDA 批准这个产品肯定是做过测试的。那其他臭氧消毒呼吸机的设备能不能买呢？能啊。如果你买了用了呼吸机消毒，后果是自负的。所以说这个呢，就是典型的美国思维，就是我告诉你了，但是你想做 OK， 你自己承担责任就 OK 了，跟我没关系，相当于出了个免责了。那实际上我们平时主要还是清洗就 OK 了。呼吸机你只要清洗湿化器、管路、面罩、过滤棉，经常扔了换 OK 啊，没有一点问题啊。所以说不要纠结，你只要多洗就行了。如果确实在意，你买那个 SoClean 的。国内这些乱七八糟的，建议慎重购买，因为万一对呼吸机有影响呢？好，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谢谢。